美国前总统特朗普因夸大其净资产构成欺诈，被处以超3.5亿美元的巨额罚款。虽然对于作为富翁的特朗普本人来说，这些钱并算不上什么，但是这已经是78岁的特朗普迄今为止受到的最高一笔罚款金额。而另一方面，虽然面临多项指控，特朗普的人气却越来越旺。每一次针对他的司法行动，反而是像在给他助选。而这次的罚款事件对他的选情又有哪些直接影响呢？来看报道。美国纽约州曼哈顿最高法院16号宣布，特朗普在涉民事欺诈案中被裁定罪名成立，被处以3.55亿美元罚金以及其他处罚。纽约州总检察长詹姆斯表示，加上判决前的利息，罚金的金额总计将超过4.5亿美元，且在罚金被支付前，每天都会继续增加。检方指控特朗普及其他被告2011年至2021年期间财务造假，相关财务数据差异达22亿美元，非法所得数以亿计美元。在一份财务报表上，特朗普位于佛罗里达州的海湖庄园估价是正常价格的23倍，他位于纽约市特朗普大厦顶层公寓的面积也被夸大成实际面积的将近3倍，使其估价高达3.27亿美元。在这份长达92页的判决书中，法官指出，特朗普等被告在10年间通过夸大自己的净资产，从银行和保险公司获得优惠利率，构成欺诈。除对特朗普处以高额罚金以外，该判决还令他及名下企业3年内不得从在纽约州注册的金融机构申请贷款。特朗普本人则3年内不得在纽约州企业担任负责人。特朗普的2个儿子埃里克和小唐纳德则分别被判处400万美元罚金，且2年内不得在纽约州企业任职。面对判决，特朗普当晚立即在海湖庄园住所发表视频声明，否认自己有不当行为，称司法系统对自己存在政治偏见，并攻击此案的法官和检察官腐败。Well, we'll be appealing, but more important than that, it's a witch hunt against his political opponent, a fine of $355 million for doing a perfect job, for having paid back a loan with no defaults, with no problems. We will stop it. We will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You have my word. Thank you very much. 美国《纽约时报》分析案件的影响时表示，这项判决可能会让特朗普失去所有获取资金的能力，并对其房地产王国构成重大打击。特朗普仍然拥有他名下的企业，但他和家人确实被切断了经营和维持这些企业的途径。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认为，纽约成就了特朗普的多个高光时刻，但法院判决令他成为曼哈顿的局外人，这对他本人是一种羞辱。This case is so personal because it represents such a threat to Trump's business, his family business, and his identity. Remember, it was his identity as a businessman that brought him fame before he arrived at the White House. 美媒报道称，这起案件的审理耗时3个月，特朗普一直拒不配合，甚至在法庭上也很少正面回答问题，而是把法庭当作竞选舞台。期间还2次因诽谤法院工作人员被处以15000美元的罚款。正所谓打蛇打7寸，这一次对于特朗普的裁决，可能真的是打到了特朗普的痛处。因为想通过这个刑事起诉，然后取消他的竞选资格，这条路是走不通的。但是通过这种民事的审判，这一次呢是要罚将近4亿美金的现金，是在经济层面打击特朗普，打击他的竞选行为，所以会导致他的现金流枯竭，然后呢，对于他的下一步进行这个竞选造势活动会有很大的负面的影响。这次的欺诈案已经是特朗普面临的第5宗官司，包括2016年向一名色情女明星支付封口费的案件，以及在私宅海湖庄园私藏美国机密文件罪，以及2宗涉及推翻2020年大选的诉讼。事实上，他是美国历史上首位因刑事指控受审的美国前总统，面临至少91项罪名的指控，而他一概否认，将其描述为政治迫害。观察指出，特朗普在商界摸爬滚打多年，多次不走寻常路以吸引眼球，并多次获得成功。他曾竞选美国总统失败之后，总结经验教训，在不走寻常路方面变本加厉。在2016年大选时，他成功将自己的成功商人人设立起来，获得支持，但在2020年遭到挫败。而这次，他更多打起被诉讼牌，不再突出他的成功商人形象。
美国舆论认为，特朗普的翻盘机会很大，因为拜登自2021年8月以来的支持率一直低于50%，而最新民调还显示，在7个摇摆州中，特朗普的支持率平均领先拜登6个百分点。不过，彭博社最新民调显示，如果特朗普被判有罪或者是入狱，他将面临支持率低于拜登的后果。美国全国广播公司认为，这起被处以高额罚款的案件有可能从特朗普集团及其个人形象上对选情造成隐形打击，而特朗普势必也将重新将其改造成受害者叙事来争取选民的同情。但这样的后果同样是两面性的，毕竟美国民众不希望看到一个弱势总统。首先，这一系列的诉讼肯定会对特朗普的个人形象造成一定的损伤，特朗普会用它来虐粉、固粉。拜登和特朗普两个人真正的对决还是在11月份，在那之前的话，不排除会有一些黑天鹅的事件发生。美国前总统特朗普被纽约州法院裁定犯有兼容欺诈罪，并罚款3.5亿美元。那您认为这对于他的总统竞选将带来什么样的影响呢？主持人好，纽约州法院判定特朗普的金融欺诈罪成立，罚款高达3.5亿美元，并且禁止他3年内在纽约的任何公司都不得担任高管或者是董事，这引发了全球关注。一个最直接的问题就是你刚说的，会不会影响他的总统竞选？这要从两方面看。支持他的人认为法院判决会增加特朗普的胜选几率，因为这一判决对法律的损害可能要大于对特朗普的损失。美国选民对法律程序的可信度会进一步的下降，认为法律在惩罚特朗普的努力中走得太远了。司法系统不是出于公平正义而去追捕特朗普，更多的是出于政治动机，就是不想让他参加大选，所以更多的选民会支持特朗普。事实上也是如此。去年7月到12月，特朗普到法院的次数是越来越多，对他的刑事、民事指控也是越来越多。但是他在共和党内的支持率也是在一路上升，从54%上升到了64%。在今年举行的几次共和党候选人初选中，特朗普一直以大比例领先，几乎注定要成为总统候选人。就是在全国范围内，特朗普的支持率也都高于拜登，现在要领先4个百分点。相当部分美国选民不信任司法机构，因此特朗普似乎从他的法律麻烦中反倒受益，常常出现否认、攻击、逆转的现象。他总是能把自己变成受害者形象，甚至有美国选民希望先把特朗普给送进监狱，再当选为总统走进白宫，这样就会进一步的折射美国司法体系的失败。相反反对他的人则对纽约州的判决是兴高采烈，说法院都裁定特朗普是个骗子，是个违法犯罪分子。纽约州法院的裁决及巨额罚款对特朗普的总统竞选究竟是好还是坏，现在还真不好说，只有到11月投票结果出来以后才知道。我们可以肯定的是，从选民对特朗普截然相反的态度看美国社会的两极分化程度是多么的严重。特朗普这样身背多项官司的人，居然也能参加总统大选，恬不知耻的抛头露面，足见美国这个国家是多么的不可思议。特朗普说将要上诉，那么他会支付巨额罚款吗？他有钱支付吗？您觉得会不会因此破产呢？这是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特朗普最近接到3项判决，一个是7位数，一个是8位数，现在要为金融欺诈支付3.5亿美元的罚款。3项罚款加起来超过4.4亿美元，算是一笔大款。不少美国政要别看台上慷慨陈词，但是遇到官司输了，立马就会成为落汤鸡。特朗普的盟友前纽约市长朱利安尼输了官司以后，要向2名工作人员支付1.48亿美元的费用，他只有1000万美元的存款，只好宣告破产。那么特朗普他会按照法律规定交罚款的，他提起上诉，按照法律上就得交保证金，通常是判决款项的120%左右。这笔保证金要放在法院指定的托管账户，上诉成功了，那么这笔钱就会返还，失败了就得拿钱出来。那么他有现金支付吗？按照他去年法院的陈述，他有4亿美元现金。他去年还出售了华盛顿的旧邮政大楼，获利这个净利1.3亿美元。这样来看他是不缺钱的，可以现金支付罚款。
他个人的净资产呢有23亿美元。另外啊，他还在用竞选经费来支付法律费用。虽然美国法律呢规定不得用竞选经费支付个人用途，但是呢，他的政治行动委员会已经花了3000万美金用来从事法律咨询和其他的费用。法院呢对于支付判决的资金来源没有限制，特朗普呢肯定想动用其他的资金，而不是全用他自己的个人账户来出资。因此说特朗普能付得起4.4亿美元的巨款，也就不会破产的。他把赌注呢都压在大选上了，要是大选获胜，他的官司和罚款都可能一了百了。